2018 5月13礼拜日，母亲节台语文翻译。我上深情的哭声有两解，一解在我生命的开始，一解伫阿母生命离开的时。第一解我袂记得啦，是听阿母你讲的。第二解你已经去天国啊，我搁讲嘛无用。毋过伫两解哭声的中，有无限无尽的笑声，一遍一遍搁一遍，震动规30冬，这个你拢知影，我嘛拢会记得。以上台语文校正用词原文：余光中诗篇。